像这个 GPS 的对数啊，像这个水对呢、火对呢、木对、土对，还有风对、冷火，我在这里边呢会简单给大家汇报一下。但是我首先要说，我所有做的这些都不下于20次以上的实验，而且呢也有幸请到了国内国外的这些专家来我这里验证。这个对数是什么？是他妈妈的手机丢失了5天以后他搬运回来的 GPS 对数。这个 GPS 放在盒子里6分钟，从郑州到扬州，又从扬州到郑州，随便在地下挖一个坑，所有的东西呢它能从炖到土里边，也可以从土里边回来。这个是手里面兑的水，孩子呢就是拿着一个空空的水瓶子，1分025秒吧，从水里边有的是兑出了酒，有的兑出了水。这个是火炖，越大的火炖出的东西会越大，在水果盘里放了一些白酒，然后点燃它以后在里边炖出了。这个是钱学森的纪念币，他在北环离我呢有20公里的地方拍到了我现场的相片。这个是什么？当孩子拍的时候呢，有一个人怀孕了，从身边过做实验，拍出来身体里边是一个女孩子，那当时还有2个月对吧，但是现在这个孩子已经出生了，就是一个女孩子。做了这个鸡蛋反生的这个实验，到现在为止已经做了将近60枚的鸡蛋，成功的鸡蛋。省人民医院白主任白卫云主任，他是一个在职的医生主任医师，我们在他们的权威的见证下做了鸡蛋反生以后再去孵化小鸡，经过21天吧，这是我们孵化出来的小鸡。这个黄色的是反生。